大家好，国民中医必修课，我们解析方剂学啊，先来跟大家谈谈治疗打鼾的方剂啊。打鼾的方剂有很多哈，在治疗上面呢，我们会用到防风通圣散、大柴胡汤、黄连解毒汤、葛根汤、小柴胡汤、小青龙汤、小建中汤，还有灵肝姜味辛夏仁汤跟真武汤啊，这几个方剂啊。都是透过不同的这个功能啊，来减缓打鼾。打鼾为什么会打鼾？就是我们的鼻子啊，在我们的这一个气管啦、在我们的鼻子这个地方它因为这个我们的呼吸啊不顺畅，就会发出声音嘛。所以啊。要怎么样让呼吸能够顺畅呢？有几个方向有的方剂啊，像我们说像这个小青龙汤灵肝姜味辛夏仁汤，去掉我们的水饮，比如说鼻涕多，对不对？鼻塞它就打呼嘛。有些时候是你鼻黏膜的肿大充血，就用到什么像黄连解毒汤把这个充血能够去掉。或者是你的肌肉呢，如果能够放松了，它就比较不会打呼，像我们的葛根汤，对不对？或者是呢，我们要采取一个和解，用小柴胡汤、大柴胡汤让它能够不打呼。那这么多的方剂里面那你要去选取这个患者所呈现出来的症状，还有他的体质表现。适合哪一个去选，这样才会正确。好，那我们来看看这里面的药里面有温有凉，但是你可以看到温补药蛮多的，有没有？温补药是怎么样？是把这个寒凉的身体虚寒的身体调养一下，他的鼻子就会通所以鼻子就比较不会这么堵塞。但是也有可能呢，直接用泻，有没有？把它那个肿大的部分给它消掉，也有这样子的可能。然后我们再看它的动力学上面大部分是降性的，大部分是降性，升性也有啦，也有然后我们看到降性药里面最多是收降，就是把一些我们鼻子不通的这个部分做一个收降的动作。让它能够呼吸顺畅，然后就不会有这个打鼾打鼾是很可怕的我们每次有打鼾的病人来到诊所先生打鼾太太受罪，太太打鼾，先生受罪但是我们用了中药，很快一调养，谁能够告诉你这个药的好呢？不是本人睡着了打鼾那就打鼾了，主要就是他的枕边人好，那我们看看它这里面呢燥性药比较多。因为很多时候打鼾真的是跟我们鼻子里面的黏膜、粘液比较多，也就是我们的饮甚至痰了比较多的关系比较大，所以把这个水湿去掉它鼻子通常会比较痛好，那我们再来看看这个方剂这里面这几个方剂的这个区别，刚刚有讲过了几个，像这个防风通圣散它是。我们说它一开始的设计是针对三阳病，能够解太阳病的解表，能够通理这个阳明症，然后还有少阳症的和解，它都能够做到疏风清热，这是防风通圣散。防风通圣散用在什么时候呢？通常都是那个体质壮硕的人，有没有？又打呼防风通圣散它会有奇效有时候是这样子。然后大柴胡跟小柴胡，我们常说这两个药它都是柴胡剂重点的要能够分别什么时候用大柴胡，比较壮实的人用大柴胡，比较偏没有那么实的用小柴胡，大柴胡的人呢是比较没有这么燥，小柴胡的人比较燥，是这样分的。好，黄连解毒汤有人说黄连解毒汤这个泻火解毒，怎么会用到这个打鼾来用呢？最主要打鼾有时候怎么样？我们的鼻黏膜里面血管扩充有没有？
我们要让它这个血管扩充这个问题啊能够去掉啊，所以有些人呈现一派的热象，所以血管扩充啊就堵塞，然后就会发出鼾声，这是用黄连解毒汤。所以你看它一脉热象的，就可能用这个。好，那我们看小青龙、林甘姜味辛下仁汤啊，这2个呢都是怎么样去掉水饮的。但是呢，小青龙还有外感，也就是说还有脉浮啊这种感冒现象，没有的话用林甘姜味辛下仁汤。那小建中汤呢，就是调补身体啊，让你的脾胃的虚弱啊能够调和掉啊，脾胃变得比较强的时候啊，自然水饮就会去掉。其实跟他们都是调水饮，但是它是比较釜底抽薪的啊。好，真武汤也是调水饮的。所以这几个是这种性质，所以你要把它分开来看。所以病人的症状是怎么样，他体质呈现怎么样，运用这些药啊，就能够治疗打鼾这个令人困扰的症状。